时光飞逝，不知不觉中 Rise 男团已经成团一年。在上周六晚， Rise 全员全力打造了 Super Rise 以耀为名2020周年庆生会，还带来了新专主打曲耀的炸裂舞台首秀。在我们的专访间里，十一位小哥哥分别回顾起对队友们的第一印象，原本应该温情默默的环节竟然又成了相声专场。在这当中，相处态度党的小哥哥们让高冷成了出现频率最高的词。第一下说实话，他当时好像坐我旁边儿的，你知道吧？然后我当时又比较，就是那种想尝试的去多跟别人说话的那种，然后我就有时候会去跟他说话，我不知道是没听到还是怎么的，有时候就直接没理。我当时就觉得这个人好冷漠，第一印象根本就没跟我说话。前期我跟他第一印象好像就是在那个把我们拎的箱子放到我们那个行李包里啊，记得吧？对对对，然后当时妍希给了，就是我看他有很多老干妈，对，我想起来了，对，然后分了一瓶，对，他给了我一瓶。小宅的第一印象，歌唱挺好听的，说实话，第一印象就是他当时出舞台嘛，野哥，他当时不是舞蹈组的首秀，然后就感觉挺高冷的。磊磊的话是比较，因为第一项就是见面都会打招呼嘛，然后就感觉他的那个状态表现出来的感觉就是感觉很好相处。而才艺特点党的小哥哥们对于细节的描述真是让人身临其境，拆起队友的台来也是毫不手软呢。我第一次对他的印象是健身房，对，健身房，就我第一次看到他就感觉他腹肌练得很好，他一直在练腹肌，就很成熟的感觉。说实话的话，就我当时见到他那个佳佳的时候就很成熟，对对，然后话也不多的那种感觉。我俩啥时候？我的天，明日，我当时觉得这小孩挺有礼貌的。洛洛就挺可爱的吧？还是我们还是首秀见的，首秀的时候，对，才有印象。那他们当时特别表演的内容就比较可爱的。我第一次见光光是就对他有印象的那一次是。彩排，我记忆他是一个很精致的人，我第一感觉，因为他一直因为在后面补妆。我对让让就是最大印象就是我们当时那个拍 MV 的时候，他站在我后面，对，然后我当时就一回头，就像小黄人的那个爸爸，手长脚长的那个，就这么热热闹闹的共度了一年，小哥哥们的默契和羁绊看来也是愈发深厚。那我们就祝愿 Rise 在第二年继续团结一心，勇往直前吧。